马英阮拢伫遮吼，莫去受阿英啊人吼，庇护的大部人吼，满街路拢是啦，敢够准？我讲袂用做伊的丈呢，讲囡仔。妈，我拢无哭，你哭啥物啦？妈实在吼，就唔甘的啦。无是安怎？一定爱替你出一口气啦。喂，大家现场。哎呦喂，叔啊，啊你来遐大声啦！恁迄囝阿英吼，真了不起呢。头仔讲吼，暗恋阮阿舅遐尼侪年，今嘛煞甲咱拒绝，甲咱拒绝呢，家下路若拄着吼，卖笑你，你今嘛开始吼，惨无够，做无老啦，再见。哎，等下安尼啦，妈妈，哎，从前吼无做唔着代志呢，啊。你哪干妈啦？我遐尼歹着，哇！这是恁爸吼，嘛无法度吞忍因查某囝，互人欺负。打电话算好个啦，稍等下，我著走去因家，甲伊冰倒啦。哦，卖安尼啦，恁唔知啦。听到这个代志吼，我的心肝头吼就疼。阮查某囝遐水，竟然去互人嫌啦，归去啦，你搬倒转来住啦。啊！妈保护你，无人敢欺负你。这厝吼，永远是你的瓦壳。哎呀，规海口的人吼，谁敢欺负我啦？是讲，妈，你安尼讲，我感觉就欢喜。歹势啦，原本吼，我想讲哦，紧甲你嫁出去，我责任就了啊，嘛对得起恁爸。啊，其实哦，我一个角度去想啦，嘛是因为这个代志吼，我甲我妈妈搁捡倒转来啊，嘛是好事啊。国民啊，妈永远拢伫遮吼。嗯。阿舅啊，莫去受阿英啊人吼，庇护的大部人吼，满街路拢是啦，敢够准？做伊个丈呢？讲了对，讲了好。我嘛是安尼想啊，你查某囝嘛就有行情对不？哦，来，干一杯。阮查某囝遐水，手艺阁遐好，爱留予我嫁台啦，知无？嗯。讲囡仔。哦，妈，我拢无哭，你哭啥物啦？